看，回家了，回家了，又跟到门口了。你看看这俩追在门口。大黄，你叫他吃了那点吧，你没少吃鸡胸肉，你让他吃吧。回家又追过来。大黄，你上那看看去，你上那个猫棚子那里边还有鸡胸肉，你去那里边看吃去。你上那，大黄，那边有，那边那呢？黄黄，你俩谁跟我回家啊？谁想跟我回家？嗯？你看你吃的，你今天还吃了一碗肉了。你还有你，我看看还有，我给你拿着，来，肉都给你俩吃完了。每天晚上2斤鸡胸肉，来个猫粪，一个猫就抓一点儿。你看这个自己把头扎在里边吃了，你看看，看里边还有吗？看里边还有吗？没完，追到门口，在那边喂完了，追我门口来。